接下来为您播出庭审现场。临近婚期，准新郎意外身亡。没想到那么说，这事情来得太突然了。罪魁祸首竟是未来岳父。跟我女儿这期间搞对象的关系。准新郎与未来岳父之间到底有何深仇大恨？一场新婚喜剧为何落得家破人亡？庭审现场即将播出。准新郎之死。2013年5月27日，北京市公安局平谷分局接到群众报警，称辖区内峪口镇兴隆庄有一户村民家里发生了血案。民警赶到现场，发现这户人家的院子里躺着一个身穿西装的男人，满脸血迹，一动不动，已经没有任何生命迹象。同时在现场的还有这户人家的男主人陶振山。陶振山承认他就是行凶者，正在等待警方的抓捕。没想到那么说，这事情来得太突然了。经查，死者名叫苗爱国，是江苏省淮安市人。对于他的死亡，苗爱国远在江苏的家人还蒙在鼓里。那么苗爱国为何会出现在北京陶振山的家，不久之后又死在这里呢？他不要结婚证吗？要么那孩子拿结婚证户口本给拿走吗？原来苗爱国和陶振山一家关系非同一般，他与陶振山的小女儿陶青已经恋爱一年多。案发当天，苗爱国去陶振山家里，其实是准备取陶青的户口本，然后两个人去登记结婚。原本是要结婚的喜事，为何又会出现如此血腥的一幕呢？难道是陶振山看不上苗爱国这个女婿，所以痛下杀手？我问他也不说呀，他也不跟我说，就我这闺女都没跟我说，说他搞对象了。陶振山的妻子说，小女儿性格内向，不善言辞，刚开始与苗爱国谈恋爱的时候并没有告诉父母，后来他们隐隐约约知道女儿有男朋友了，才提出要见上一面。头一回是开始是想了解他，我赶明儿那个您放心吧，肯定对陶娘好，我好好挣钱，还没说那么多。初次见面的时候，苗爱国就信誓旦旦地表示以后会好好照顾陶青。这次会面让他在陶振山夫妇心中留下了不错的印象。我是那个你们俩交往的，要是说行，你们俩就在哪儿，我绝不反对，只要你愿意，我绝不反对。等以后这他俩再快点处下去，就那样，你我们要够开明的了吧？有了良好的开端，再加上父母的肯定，苗爱国和陶青的交往似乎一直都很顺利。到案发前，两人已经准备步入婚姻的殿堂，可是谁也无法预料，最终居然发生这样的悲剧。人家搞对象都欢天喜地。他搞对象把哥爸问到监狱，他肯定是自责呗。我是琪琪，欢迎您收看今天的庭审现场。原本两个年轻人欢欢喜喜的准备结婚，可就在计划领取结婚证的当天，准新郎苗爱国居然被未来岳父陶振山给杀害了。从陶振山妻子的言辞中，我们可以看出他们夫妇二人在女儿婚姻的问题上还是很开明的，也无意棒打鸳鸯。既然如此，陶振山为什么还要将苗爱国杀害呢？难道他没有考虑过女儿的感受吗？或许女儿和苗爱国之间的这段恋情并非表面看起来那么顺利，背后还隐藏着什么秘密？真相到底如何呢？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庭审现场。开庭。现在开庭，被告人陶振山。到。被告人陶振山，1960年出生。出生地北京市，高中文化，农民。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事诉讼法》第183条、
102条的规定，北京市第三中级人民法院依法公开开庭审理北京市人民检察院第三分院提起公诉的被告人陶振山犯故意伤害罪及附带民事诉讼原告人苗丽青诉被告人陶振山附带民事赔偿一案，现在开始法庭调查。鉴于这个原告人苗丽青是控方证人，被害人苗爱国的家属作为附带民事诉讼的原告人一并出庭，由于他同时又是控方证人，因此不能参加刑事部分的庭审。下面请公证人宣读起诉。北京市人民检察院第三分院起诉书。公诉人起诉书指控，2013年5月27日下午，在北京市平谷区峪口镇陶振山家中，苗爱国与陶振山发生争执并互殴，期间，陶振山之妻王某某用白灰向苗爱国猛扬，陶振山趁苗爱国躲闪之机，先后用铁叉及木棒猛击苗的头面部、胸部数下，致苗爱国颅脑损伤死亡。被告人陶振山作案后向公安机关自动投案，认定上述犯罪事实的证据有物证、证人证言、鉴定意见、现场勘查笔录、被告人供述等。本院认为，被告人陶振山无视国家法律，故意非法损害他人身体健康，并致人死亡，犯罪性质恶劣，情节后果严重，其行为已触犯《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234条第二款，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应当以故意伤害罪追究被告人陶振山的刑事责任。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事实属实吗？属实。原来案发当天，被告人陶振山与被害人苗爱国发生过激烈的争执，那么他们到底为什么争执呢？向警公主任对被告人进行被告人陶振山，今天法院依法对你的案件进行公开开庭审理，现在公诉人依法对你进行讯问，希望你能实事求是，听见了吗？听了。嗯，你先讲一下，你与本案的被害人苗爱国之间是什么关系？苗爱国就是跟我女儿这期间搞对象的关系，就是。嗯，他跟你女儿是男女朋友的关系。哎，对。那对他们之间的关系，你是出于这个是同意呢，还是反对呢？假如我女儿要是同意的话，我们不反对。你们不反对？嗯。那你们之间原来有什么矛盾吗？原来没有矛盾。没有矛盾。嗯。好，那既然你们没有矛盾，那讲一下案发当天，也就是2013年5月27号，苗爱国为什么到你这个家里来了？是因为什么事情？被告人陶振山称，自己并不反对女儿和苗爱国谈恋爱，而且与苗爱国也没有什么矛盾。那么案发当天，他们为何发生争执，还大动干戈呢？27号那天中午，我们上刘头坡收工，到家之后，我女儿，我女儿啊，就是跟我们，要这个身份证、户口本。当时我问她，我说你要这个。那个身份证户口本是干啥？当时他就是吞吞吐吐的呀，就是说呀，苗爱国让要的。我说苗爱国呢？他说苗爱国在平谷，他在我们平谷县城。我说他咋没来呢？他说他没来，就让我上家拿了。那之后呢？之后接着我都说把苗爱国约过来，叫家了，说说这事儿。原来案发当天，陶振山的女儿回家取身份证和户口本，计划跟苗爱国办理结婚登记，而这一切对陶振山来说来得太突然了，所以他就把苗爱国叫到家里详谈此事。那进门了之后你们是怎么谈的？当时进门了之后，我看到他之后啊，刘律师对这次他就是无缘无故就让我闺女跟我们要身份证户口本，我就对那我确实心里从心来说，确实对他表示不满，因为他们还没到这个就结婚的这个程度，因为他们暂时现在我认为就是说呢，就是说顶多也就是搞对象期间，谈恋爱期间，因为他这事儿也没跟我们父母的说清楚，所以你觉得他们这个做法不太合适？对，您说我们当父母的，您说有几个当父母的愿意让女儿就这么不明不白的？
就跟这另外这个人，另外我这人，我也不理解，也不了解他，就这样的私自就跟他走了。所以你才要把他叫过来说这个事情。对，可以这么理解吗？对，对，我就想当面把苗爱国叫过来说清楚这事儿。嗯，你们俩人见了面之后，你刚才说，你跟他说了一些话。嗯。嗯，还说什么了？啊，我当时我就是，跟他就有点责备似的，这么一个词，就意思就是，哎，说了他，啊，说你，哎，对，这个当时苗爱国呢，其实他要是跟我说个软话，说这个道个歉啥的，我也就这事儿也就过去了。但是说呢，他也没说软话，他跟我瞪着眼。我问他，我说你这你就是说他所作所为，我说你这样弄。我说你究竟要咋的？那我就瞪，当时就瞪着我，也瞪着眼瞪着我。他说就想跟你们同归于尽。被告人陶振山说，他原本只是想责备一下准女婿苗爱国，并让其道歉，没想到苗爱国态度僵硬，居然拿出要拼命的架势。说完这话之后，他就顺手就拿着那个从我们那个南墙根拿着铁钳就要打我，就说到这个程度上。他拿铁子，接着我呢也赶紧的，我怕他使钳打我，接着赶紧的我也拿起来了，因为我们那个做活的架势就是院子里头就是顺手就随便都搁那儿。我就顺手也拿起一把这个铁叉子，之后他拿着钳举钳就要打我，就像我这个，这方向就打下，就要举拳就打下子。嗯，在这还没打下之前，哎，我呢，我一瞅他打我，我也急了。嗯，这么着呢，我就是也是就卯足了劲，就赶紧的就趁，就是很快的就也就打这把也就冲他打过来了，拿铁叉子。陶振山说，自己看见苗爱国举着铁锨打过来，赶紧拿起铁叉子迎上。当时因为啥我咋想的呢？因为他拿着铁锨打我，假如他这铁锨落下的话，我可能就不死也得重伤。我的想法就是啥呢？拿这个叉子呢打过去，把他的锨磕开，或者说把锨打掉，我就没事了。其实我所以说呢，我就拿着铁叉子，我就赶紧的我就迎过去了。打了他什么部位了？好像是头部。好像是头部，头这个肩以上这部分好像是，就是肩以上的部位。对，这个把打倒之后呢，他要趴下来，我怕他趴下来再打我，我就补了一下。那你刚才的说法，在他拿起铁锹要朝你要打的时候，你举起你的铁叉子的目的，只是为了把他手上的铁锹打掉。啊。那你这个时候都已经把他打倒了，那为什么还要继续打呢？可是他当时他那个手还拿着夹子，还拿着铁锨。陶振山在法庭上供述，他用铁叉子击打苗爱国头部一下之后，苗爱国并没有完全躺倒，只是半跪在地上，而且手里还拿着铁锨。因为害怕苗爱国起来反抗，所以他继续对苗爱国的上半身进行击打。那你用你的铁叉子又朝他什么部位打？当时我打他的时候也没有啥具体目标，就是我都是想着，就是把他打倒了之后呢，就是不让他再打着我，就为这个原则。具体哪个部位我也没就是说，或者说是刻意的冲着哪个部位去打。当时打的时候，反正也就是大概期的也都是上半身吧。一段看似平常的恋爱背后，其实另有玄机。你爱我。逼着我闺女，逼着我女儿要这个身份证、户口本。一方百般逃脱，一方穷追不舍。丫跟他走，你不跟我走就不行。两个年轻人的感情到底为何发生变故？庭审现场正在播出。原来，案发当天，被告人陶振山之所以和苗爱国发生矛盾，是因为两个年轻人没有经过父母允许就私自决定登记结婚。虽说现在婚恋自由了，但是从父亲陶振山的角度出发，苗爱国的这种做法确实有失妥当。
可是即便这样，把话说开了就好，毕竟婚姻是双方当事人自觉自愿的事儿，父母也不好太强加干涉。那么为什么陶振山和苗爱国两个人一谈就崩，态度都如此激烈？难道说这段恋情背后还有其他隐情？让我们继续关注庭审现场。你对于他们之间的这个男女朋友的关系，你予以承认吗？这个期间他们只是他们互相介入，那我也没找亲戚也没找朋友跟我们说过，他本人也没跟我们提过，另外他家庭也没跟我们提过，这个只是他们俩嘛互相介入，所以说我们当家长的一直也是还没就是说承认他们这事儿。原来苗爱国和陶青恋爱期间双方家长从未见过面，由此陶振山认为他们的关系并不算十分正式，所以当女儿突然提出要登记结婚，陶振山的第一反应就是这件事很不正常，说是苗爱国逼着我闺女逼着我女儿要这个身份证户口本。谁告诉你的是苗爱国逼着你的女儿要身份证？就是我女儿，我认为是你认为是吗？对，你为什么认为是苗爱国逼的她呢？是陶青自己跟你们说的吗？陶青没跟我们说，但是我感觉，因为我女儿当时她这个情绪不好，你怎么感觉出来？总是哭，有什么表示吗？总是表现吗？总是她就是有点哭哭啼啼的。陶振山说，虽然女儿没有明说，但是从她当时哭哭啼啼的样子，能够感觉出来，她是不愿意跟苗爱国登记结婚的。由此，陶振山猜测。一定是苗爱国强迫他结婚。你女儿自己一个人要户口本，这个跟苗爱国逼你女儿之间有什么因果关系吗？假如说苗爱国要是不逼的话，我女儿她也不要这个身份证户口本。为什么呀？因为他们俩谈恋爱，他们结婚。因为他们俩，我女儿本身对苗爱国也有反感，也不从心里来说，她也不愿意跟苗爱国搞对象。对于这样的猜测，陶振山认为自己也是有理有据的。为什么你会有这样的认识呢？因为他这个以前有好些事儿，这个苗爱国对我女儿不好，我女儿又有一次被苗爱国把那个就是说蒙骗到这个沧州，我女儿趁着苗爱国不注意，趁着苗爱国睡着的这个机会，又偷电车从那个沧州那边跑回来了。在当地派出所的帮助下跑回来了，是我们跑我们家来了，所以说我女儿对苗爱国不是说这个挺满意的，就是不愿意跟他搞对象啊。陶振山的家人称，陶青与苗爱国交往一段时间之后，随着陶青对苗爱国的了解越来越深入，他发现两个人并不合适，对苗爱国的感情也逐渐冷淡下来。可是苗爱国为了留住陶青，居然不择手段把他骗到外地。你还跟他走啊？你不跟我走就不行、啊。在那段时间，苗爱国把陶青软禁起来，使他与外界断绝联系。他那是把弄那边以后，他就趁他睡觉跑回来了，报警打110，蹦跑回来了，这样子。虽然最终陶青还是跑回了家。但是苗爱国却还放出狠话，要再次带走陶青。我那个啥，你都跟我走就行，反正我都把他带海南去，让你们见不着他，永远见不着他。想起这一段经历，陶家人至今仍然心有余悸。从此，他们更加不愿意女儿与苗爱国来往。也就是说，你们和苗爱国之间以前还是有纠纷的，可以这么理解吗？因为我们。感觉这个苗爱国这个人呢脾气不好，他这个性格这个孤僻暴躁，我们认为他这个呢教养没有教养，就是道德啥的挺坏的，所以我们都不愿意让我女儿嫁给这儿。工作人员暂时到齐。女儿恋爱为何引得全村谣言四起？为大字吧，写上我，像那种都是诋毁的我闺女。准岳父一家又是因为什么整日惶恐不安？
你妈你爸要是发现我，我就上去就一刀。怎样的导火索引起双方矛盾爆发？举证质证能否揭示故事背后的秘密？庭审现场继续播出。在法庭调查阶段，被告人陶振山给我们描绘了苗爱国种种恶行。他甚至曾经将陶青骗至外地软禁，强迫陶青结婚。那么这些是不是事实呢？如果陶振山所说的都是真实的，按照常理，陶青应该跟苗爱国一刀两断才对呀。为什么他还要听从苗爱国的指使回家取户口本，然后领结婚证呢？接下来的举证质证又将揭示怎样让人震惊的事实呢？举证质证。下面由互辩双方进行举证质证，首先由公诉人向法庭提供证据。公诉人首先出示了一组证人证言，证明案发的经过，这其中也包括被告人陶振山的女儿陶青的证言。那么陶青能否证实他和苗爱国之间到底是怎么回事呢？2013年5月24日上午大概10点多，苗爱国给我打电话，让我到平谷区峪口镇广场找他，然后我就步行从家出来，来到峪口镇广场。之后几天我们一直在一起。5月26日下午5点左右，苗爱国跟我说没钱了，让我回家把我的身份证户口本都拿过来，跟他去登记结婚，然后去外边边打工边挣钱。我当时就同意了。陶青在作证的时候承认是他自己同意回家拿身份证和户口本去跟苗爱国登记结婚的，可是之前他的父亲陶振山明明说他不想跟苗爱国继续交往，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陶青到底为何会有这样的选择呢？接下来的一份证人证言将为我们揭开疑团。下面出示一下证人刘少和的证言。刘少和呢，是平谷区峪口镇兴隆庄村的村民，他主要证实陶振山家与苗爱国之间这个以往的这个矛盾。那个外地男的来村里找，还写了一张大字报在村里宣扬。在陶青与苗爱国交往期间，陶振山夫妇提出反对，为此苗爱国就在陶家门口贴大字报，大肆宣扬他与陶青的关系。到你家外头有一大字报，写拿写上我，你像那种就是诋毁着我回那个拿的，写小字报是那个拿满墙都贴。你搞对象有那样的你那样的吗？这件事弄得村里人尽皆知，陶振山夫妇也很担心女儿受不了这样的打击。要是弄满城风雨的，现在担心我就担心我的闺女。最后陶振山夫妇只好选择报警，由警方协调解决。啊，他说那个不同意行，你得给我钱啊，你那个咱俩搞对象就像你花我花我钱了，你得给我啊。我们家说呀，你说你行，不是我们虽然我们那个花你钱了，你给你，你不是花你那个你花你2万，咱们俩也那个对半分，你银行也承担那啥呀。在警方的协调下，陶振山夫妇给了苗爱国10000元钱，希望就此息事宁人。但是我们闺女说没花钱，那我也说给他钱，他说那个息事宁人吧，就完。他说你把钱给我，永远不打扰你们家生活。然而之后苗爱国并没有像他所承诺的那样，从此不再打扰陶青一家人的生活。一天夜里他又偷偷地溜了回来，藏在储藏室里，伺机跟陶青见面。他在我们家猫3天3宿，我不知道又可怕不可怕。他那写着，你妈你爸要是发现我，我就上去就一刀。事后苗爱国将自己在陶家蹲守整晚的事情告诉陶青，还声称如果被陶青父母发现就动刀捅人，这些都让陶青感到不寒而栗。这个这两份证言可以写吗？没有。辩护人，对的，刚才宣读的内容是没有意见，但是这里头呢还能证，不只是能证明他们的矛盾，而且还能证明呢当时这个苗爱国多次纠缠陶振山一家人，陶振山一家人都是冷静处理的这个事情。
而且呢也证明了他那个苗爱国的品行。下面出示一下本案的部分物证，先出示一下现场勘查笔录吧。接下来公诉人还出示了现场勘查笔录和现场照片，并让被告人陶振山辨认现场照片。被告人对公诉人刚才宣读的现场勘查笔录以及向你出示的现场以及物证照片有没有意见？没有。那个现场以及物证情况都对吗？差不多。辩护人没有。继续。下面出示一下本案的法医学尸体检验鉴定书。之后公诉人向法庭出示了本案的尸体检验鉴定书，证明被害人的死亡原因。死者枕部下方可见不规则创口，创壁不光滑，具有尖端的物体刺激可以形成。解剖检验见死者额骨粉碎性凹陷骨折，左侧大脑半球蛛网膜下腔广泛出血，双侧额脊脑挫伤，脑疝形成。因此苗爱国符合被他人持条形钝器棍棒类打击头面部胸部左侧致颅脑损伤死亡。尸体检验鉴定书出具完毕。对刑事部分的法定调查结束，下面就对附带民事部分进行法定调查，传苗立清入厅。刑事附带民事诉状，原告人苗立清，男，汉族，1963年9月28号出生。附带民事诉讼原告人是被害人苗爱国的父亲，他在附带民事诉讼请求中提出，让被告人陶振山赔偿丧葬费、死亡赔偿金、精神抚慰金等，共计97,188元。97,188。被告人听清了吗？听清了。什么意见吗？啊，没有。没有意见。他要求你赔偿各项经济损失是91万余元，你没有意见是吗？啊，赔偿91万余元是吧？对。对他的要求你有没有意见？他要求就尽最大努力吧。你个人有没有财产用于赔偿？啊，我个人暂时没有。没有是吗？那你怎么赔偿啊？对，跟我们家商量吧。怎么家？如果你家属愿意，就是表示愿意替你赔偿一部分或者全部，你有意见吗？没有。附带民事诉讼双方当事人针对本案民事部分是否申请法院进行调解，原告方行，同意。被告人同意。那么本案的调解工作呢，将于听后进行。如果调解不成，本案民事部分将与刑事部分一并判决。法庭调查结束。从公诉人提供的证据来看，被害人苗爱国确实是被陶振山击打死亡，这已经是不争的事实。而且苗爱国的家属也向陶振山提出了90余万元的赔偿款。那么被告人陶振山将会面临怎样的刑罚？关于这民事部分的赔偿款，双方最后又能否达成调解呢？在法庭辩论阶段，陶振山的辩护人提出，陶振山还具有从轻的情节，因为他在案发当天听说了一个消息之后异常愤怒，由此才跟苗爱国发生激烈争执，属于激情犯罪。那么这到底是一个怎样的消息呢？让我们继续关注法庭辩论。法庭辩论，下面进行法庭辩论。首先呢，对刑事部分进行辩论，这部分呢要分为定罪和量刑两部分分开进行。首先呢，由公诉人就被告人的行为是否构成犯罪以及构成何种犯罪发表公诉意见。本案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足以证实被告人陶振山持械击打他人并致人死亡的犯罪事实。公诉人认为，被告人陶振山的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应当以故意伤害罪论处。被告人陶振山的行为已构成故意伤害罪，应当依照刑法第234条第二款进行处罚。被告人陶振山因女儿陶宁与被害人苗爱国之间的感情问题曾发生矛盾，而此次双方之间再次发生争执后均持械进行互殴，期间被告人陶振山持凶器对苗爱国头面部胸部反复击打
致其死亡，其行为具有明显的伤害他人身体的故意，且最终造成了被害人死亡的后果，符合刑法故意伤害罪的相关规定，应当以故意伤害罪追究其刑事责任。陶振山的辩护人却提出，被告人陶振山具有从轻情节，因为他属于激情犯罪。受害人与陶振山的女儿交朋友，因受害人的人品等问题，陶振山不同意女儿与受害人交往。那个陶振山的女儿也曾表示过不愿意与受害人交往，为此受害人采取极端的方式，用尽方法纠缠和骚扰陶振山一家人。可是呢，在这种情况下，陶振山从来没有采取过任何过激行为，每次都采取冷静的手段求助于公安部门，与受害人协调解处理问题。可是受害人出尔反尔，没过几天又一次潜进陶振山的家中，将陶振山女儿胳膊陶振山女儿陶宁的胳膊砍伤，并要带陶宁私奔。在这种情况下，陶振山约受害人到他的家中，目的是要和受害人好好谈谈解决问题，至始至终没有伤人和打架的想法，更没有伤害受害人性命的主观意识。陶振山只是在受害人高喊要与他同归于尽，并抄起铁锨向他打来时，一时冲动才拿起叉子打向受害人，不慎失手将受害人打死。原来案发当天，陶振山原本就因为女儿被苗爱国强迫着仓促结婚而对苗爱国心生不满，之后又听女儿讲述了另外一件事情，更让他觉得忍无可忍。他在这好几天，再说那个哪天是我们这丫头那会儿就在家忙。陶振山的妻子告诉记者，那些天为了逃避苗爱国的死缠烂打，女儿整日躲在家里不敢出门。可是即使这样，苗爱国还是偷偷找上门来，结果因为两人没有谈拢，苗爱国就用刀将女儿陶青的胳膊砍伤。而这件事，陶振山夫妇一直蒙在鼓里，直到案发那天，陶青才哭哭啼啼地把自己受伤的经过告诉父母。毕竟他对我女儿做了一个多些那啥，他把我女儿这个胳膊筋都给砍断了，拿刀拿手机也给摔俗了。说我们当家长的对这些事儿，我们毕竟对我女儿这样，我们毕竟心情是不好受。由此，陶振山的辩护人认为，陶振山是因为看到女儿受伤心疼不已，所以才一时激愤杀人，应该属于激情犯罪。控辩双方呢，就本案的定罪量刑，附带民事诉讼双方当事人呢，就本案的民事部分都充分发表了各自的意见，法庭呢已记录在案，合议庭在评议时呢会予以充分考虑。法庭辩论结束，下面由被告人做最后陈述。站起来。最后还有什么要说的吗？对自己的行为有什么认识？法院处理上有什么要求？这个对苗爱国的时候，我不说，我不有这个太大的。确实是对不起苗爱国，对不起他们家人。再次向他们家人赔礼道歉。现在休庭，合议庭进行评议，判决结果另行宣告。庭审笔录呢，休庭后交当事人阅签。当庭宣读的证人证言等证据材料，休庭后交付法庭，把被告人带出法庭。护女心切，激情犯罪。陶振山最终将为自己的行为付出怎样的代价？民事赔偿，两家能否达成调解协议？庭审现场正在播出。法院经审理认为，被告人陶振山遇事不能冷静处理，故意伤害他人身体致人死亡，其行为已构成故意伤害罪。鉴于陶振山具有自首情节，其亲属代为赔偿被害人近亲属的经济损失，并取得了被害人近亲属的谅解，被害人在案件起因上有一定过错等情节，依法对被告人陶振山予以从轻处罚，判令被告人陶振山犯故意伤害罪，判处有期徒刑10年，
剥夺政治权利两年。案发当天呢，就是回到了他们的住处。判处征我，行政判我。这个案子呢，本来是院厅要分配。法官的根本职责是定分指征，维护社会的公平正义。特别是我们刑事法官，我们的一纸判决直接决定着一人或数个人的生命，直接牵动着数个家庭的悲欢离合。作为一名法官，一定要坚持法治信仰，坚守司法良知，忠实于事实，忠诚于法律，